小说于春色暮晚相拥，前文加超长，后续大结局来了，宝子们速看。算了，我来取。说出这句话的时候，季寒生突然就解脱了，耳畔传来了爸妈满是笑意的声音：寒生，你想明白了就好。你那个未婚妻虽然是个植物人，但人长得漂亮的，虽然睡了好几年，但万一醒了呢？他可是要继承家业的，劝亲生儿子娶植物人，还觉得他占了便宜的父母，怕天底下再也找不到第二对了。他自嘲一笑，放心，我既然决定娶，就不会反悔，不会让你们心爱的养子替嫁的。你这是什么话？你才是我们的亲生儿子，只是爸妈的确舍不得乔年，更何况你知道的，半夏和清玄都喜欢乔年，让他娶哪个植物人不合适的。如今宋家已经在筹备婚礼了，寒生，你收拾收拾，半个月后宋家就会来人接你去京北。继父继母敷衍了几句，就挂断了电话。看着渐渐暗下去的屏幕，季寒生忍不住看向桌上摆放的照片，他的父母，他的姐姐，他的青梅，把穿着全世界独一无二的高定礼服的他围在正中央，面上满是宠溺。那时候圈子里广为流传着一句话，谁不想成为季寒生呢？只因所有人都羡慕他有一对视他为掌中宝的父母，一个宠弟如命的姐姐，和一个满心满眼都是他的青梅。季寒生也以为自己这一生都能这样幸福，直到18岁那年，他才知道自己背负着一场婚约，那是他的爷爷生前定下的。但季寒生从小和青梅竹马长大的沈清玄两情相悦，所以季家人本想等他成年就取消这桩亲事，可偏偏他的联姻对象宋福梦因为一场车祸成了植物人。为了不落得个背信弃义、落井下石的坏名声，季家只能继续履行约定。可让他们把宠了10几年的儿子送去伺候植物人，他们也不愿意，都在为此发愁。最后，季家人想出了一个办法，收养了一个养子，让他替娶。就这样，从小孤儿院长大、流落街头的周乔年来到了季家。季家人觉得替娶这是对不起周乔年，便竭尽所能的宠爱他。父母每个月给他500万的零花钱，姐姐每天都给他买数不清的奢侈品鞋子，青梅更是竭尽所能的满足他的一切要求。就连季寒生也是把自己所有的一切都让了出去。周乔年要他的房间，他让；周乔年要他的奖杯，他让；周乔年肾衰竭要他的肾，他也让了。可让季寒生没想到的是，周乔年人品低劣，来到季家后一次又一次的诬陷栽赃他，甚至费尽心思，只花了5年就抢走了所有人的关注和宠爱。他的姐姐喜欢上了周乔年，他的青梅也喜欢上了周乔年，甚至他的父母还劝起了他，话里话外都是舍不得周乔年当上门女婿，让他自己履行这桩婚约。他不是背信弃义之人，一开始也不过是因为和沈清玄早就两情相悦，又舍不得爸妈和姐姐远嫁他成。既然如今他们都更想要周乔年陪着，那他就去当所谓的上门女婿好了。毕竟这桩婚约也本就是他的。想到继父继母说的日期，季寒生拿起笔，在半个月后的日历上标了一个红圈，写上离开2字，而后上了楼。正在此时，客厅大门被推开了，门外站着2个人，他的姐姐半夏和他的青梅沈清玄。2人快步上了楼，而后在季寒生还没反应过来之际，猛地将他推下楼梯。啊！季寒生整个人沿着楼梯滚了下去，额头重重磕在地上，摔得头破血流。一股剧痛从4肢躯干传来，让他身上顷刻间就冒起了冷汗。可楼上2人却没有任何搀扶的意思，反而拿起了手机在和程英微视频。乔年，你刚刚看到我们把寒生推下楼梯了吗？这下你该相信，在我们心中你更重要了吧？不要闹脾气了，快回来好不好？听到这句话，躺在血泊中的季寒生那满是痛苦的双眼蓦然睁大，如遭雷击。他怎么也没想到，他们突然对自己下狠手，居然是为了向离家出走的周乔年证明，在他们心中，周乔年比自己重要。屏幕那头的周乔年已经感动得泪流不止了。姐姐，清雪，我相信你们了，我不闹了，马上就回来。听到这话，2个人都长舒了一口气。等到对面挂断电话后，2个人才匆匆下楼。寒生，疼不疼？是乔年说他没有安全感，要我们这样证明，我们只能照做。他一个人赌气跑到外面，我们不放心，只能委屈一下你了。季寒生早已疼得说不出话来，2个人也急了，正要送他去医院，突然周乔年的电话又打了过来，声音委屈：姐姐，清玄，我真是个大笨蛋，连回家的路都找不到了。2个女人闻言心下皆是一紧，挂断电话就要去接他回来，刚走出去又想到什么，看着倒在地上的季寒生：寒生，乔年迷路了，我们怕他遇到危险，你自己去医院吧。就这样，季寒生被他们毫不犹豫地丢下。他眼睁睁看着2个人远去的身影，疼得撕心裂肺，挣扎着用尽最后一丝力气打了120，后脑勺的伤口还在不停渗着血，很快就将他背后的衣服都染红了。彻底昏过去之前，他脑子里只剩下最后一个念头：以后不会有以后了。半个月以后，他就会离开这座城市，和所有人断个干干净净，彻彻底底。季寒生在睁开眼时，天已经黑了。看着空无一人的病房，他眼底闪过一丝冷嘲。护士拿着检查报告走过来，把病情简单讲了讲，通知他明天缴费出院。他翻看着病历，放在一旁的手机一直震动着，是周乔年的消息。他发来几十张照片，炫耀个不停。沈清玄推着他的轮椅回家，季半夏系着围裙给他做饭，2人女人满是宠溺的将他围在中间，脚下是一大堆的礼物。哥哥，
姐姐和清玄真的太宠我了，我真是全天下最幸福的人。季寒生看了一眼，一条消息也没有回复。休息一夜后，他才办好出院手续回了家。一进门，他就看到了正围坐在一起看电影的3个人，两个女人将他护在中间，季半夏给他喂水果，沈清玄给他递饮料，而地面上那一大片触目惊心的血痕已经被清理了，无人在意。季寒生一开眼，默默回了房间。他拿出一个纸箱子，收拾出很多东西丢了进去，堆满后，他抱着箱子走了出去。不一会儿，外面燃起的火光成功吸引了沈清玄和季半夏的视线，他们这才意识到了不对劲，纷纷起身走出去，却正好看见季寒生站在一个偌大的火盆前，往里面丢着什么东西。两个女人顿时心下一沉。寒生，你在干什么？季寒生没有回答，只是从箱子里拿起一个领花，看向沈清玄。沈清玄，这是你7岁时送我的，那时候我们玩过家家游戏，你将我霸占着，说我只能是你的新郎，然后你将这个领花送给我，说这就是我们以后婚礼上的领花了。说完，季寒生毫不犹豫地将它丢进了火盆。下一秒，在所有人震惊的眼神中，他又从箱子里拿出一个平安符。姐姐，这是你15岁时送给我的，那时候我体弱多病，总是发烧，你心疼的不行，听说香山求健康最灵，你便跑去香山上千台阶，你一步一叩的求上去，求我健康，求我平安。说完，季寒生再次毫不犹豫地将它丢进了火盆。下一样是沈清玄跟他告白的情书，再下一样是季半夏送他的限量版球鞋，再下一样是沈清玄送给他的情侣装。眼看着他将所有回忆都烧个精光，连从小到大的照片都不放过，沈清玄再也忍不住，冲上去抓住了他的手。寒生，我知道你还在为昨天的事情生气，可乔年是养子，本就没有什么安全感，再过不久更是要替你去宋家当上门女婿，剩下的好日子不多了，这本就是你欠他的，你非要和他争吗？季半夏也一脸失望地看着他，语气里带着一丝隐怒。季寒生，你不过就是磕破头，乔年接下来要失去的可是一生的幸福。看来乔年说的没错，你真是被宠坏了，敌不过他半分懂事。季寒生摇了摇头，不，你们错了，去到宋家的是他，不是周乔年。看着渐渐熄灭的火焰和一地灰烬，他转身回了卧室，一句也没有解释。第二天一早，季寒生正要出门，一眼瞥见了堆在门口的10几个礼盒，他知道这些都是沈清玄和季半夏送来的，以往每次2个人惹他生气了，绝不会让他难受到第2天。季半夏会红着眼在他门口守1天1夜，弟弟，你要是不原谅姐姐，姐姐就不走了。沈清玄会可怜兮兮的捧着一大堆礼物出现，寒生，你要还是生气，你就打我，就骂我，千万别气到了自己。可如今他们2个人都没来，只有一堆冷冰冰的物品。不过季寒生也不在意了，他自嘲一笑，把这一堆东西都丢进垃圾桶里。正好起床的周乔年看到后，故作惊讶地捂住了嘴，怎么都扔了呀？哥哥，你是看不上这些赠品吗？哎呀，我都跟姐姐和清玄说了，你从小娇惯着长大，肯定看不上这些的。我劝他们把我手中的赠品给你，结果他们却非要我留下来，我只是一个孤苦无依的养子而已，你才是大少爷，他们却对我这么好。季寒生扯了扯唇，那恭喜你了，以后这个家都是你的了。说完，也不顾周乔年诧异不解的神色，直接转身离开。周末，季寒生去了静心寺一趟，他听说这间寺庙很是灵验，就打算去替宋家那位未婚妻祈福。听说他之前也是个风姿卓绝的人物，天之娇女，却因一场车祸变成植物人，躺了整整5年。既然如今他要上门当他的未婚夫，一荣俱荣，一损俱损，他会想尽一切办法让他醒来，就算醒不来，他也会照顾他一辈子，此生再无他人。他一步一叩，虔诚跪拜，直到跪到半山腰，碰到了熟人。沈清玄和季半夏2个人膝盖上都被磨破了，不停往外渗着血，却还把周乔年护在中间，生怕他跌倒。3个人也没想到会在这碰到他，俱是一脸震惊。周乔年红着眼眶，摸了摸脖间的2条红绳，声音哽咽不已：哥哥，清玄和半夏姐听说这个寺庙最灵了，就非要来给我祈愿。你看他们的双腿。季寒生没有理会他，继续虔诚的跪拜，一步一个台阶朝上跪去，一边在心里默念：望上天保佑，保佑我的妻子苏醒过来，此生平安喜乐。望上天保佑，保佑我的妻子苏醒过来，此生平安喜乐。望上天保佑，保佑我的妻子苏醒过来，此生平安喜乐。看着他如此虔诚的跪拜着，3个人都面露震惊。季半夏再也忍不住，一把拉住他：你从小被我们宠惯了，突然跑来这发什么疯？爬到山顶有快1万层台阶，你打算跪着登顶？除非有人救过你的命，不然不管是谁都不值得你费这么多的心思。季寒生笑了，所以他是救过你们俩的命。沈清玄下意识反驳：乔年不一样，他是我最重要的人。明明17岁那年，他跟他表白时说过沈清玄唯爱季寒生，可如今那个最重要的人成了周乔年。季寒生笑出泪来：是啊，所以我要祈福的这个人也是我最重要的人。说完，季寒生抽出自己的手，微微绕开几步，又迈上一个新台阶跪下。看着他义无反顾的模样，季半夏的语气复杂无比，最后叹了口气：我知道了，你是要为我祈福是吧？那就到此为止吧，姐姐不需要你受这种苦。沈清玄看向他的眼神里满是疼惜：寒生，我也不需要，你放弃吧。季寒生什么也没说，漠然扫了他们一眼，
转身望向遥不可及的山顶，继续跪下来。他这决然的态度让季半夏和沈清玄都心惊了，第一次没管周乔年，忍不住跟在他身后又上了山。时间一分一秒过去，临近傍晚，才终于到了终点。季寒生满膝盖的血，艰难地挪动到许愿树下，求了一张红绸，在上面写下了名字。紧随其后的两个女人看到 SFM 3个字，心脏骤然收紧。SFM 不是季半夏，也不是沈清玄，这是谁？季寒生刚红绸放进平安符里，手就被沈清玄猛地抓住，眼里满是怒火。他可以接受季寒生为自己的姐姐求，但除此之外，他再也不能忍受其他的女人。季寒生不明白，分明他前面刚说周乔年是他最重要的人，如今又为何摆出这么一副吃醋深情的模样？他刚要开口，一旁的周乔年突然平地摔倒了。啊！看到周乔年摔在地上，沈清玄和季半夏也顾不及听答案了，连忙冲上前扶住他。周乔年眼里有着泪，拒绝了他们的搀扶。姐姐，清玄，你们自己身上还有伤呢，就不要管我了。说完，他抬眸看向季寒生，哥哥，你能扶我去里面休息一会吗？说完，还不等季寒生回答，他就走过来，整个人都靠在了季寒生身上。季寒生下意识就想甩开他，却实在没有力气，只能被动的让他这样靠着。刚转过一道拱门，周乔年就拉住季寒生，脸上那副柔弱姿态已经转换成了挑衅。哥哥，你不会觉得用这种小伎俩就能吸引他们的注意力吧？我告诉你，做梦！季寒生不知道他又在演哪一出，刚要开口，就看到他抬起手，对着自己的脸狠狠闪了几个耳光，一边打还一边大声哭喊：哥哥，是我错了，对不起，你别打我。哥哥，我再也不敢和你抢姐姐和清玄了，求你放过我吧。这响亮的声音很快惊动了几步之遥的季半夏和沈清玄，两个人冲过来，入目便是周乔年满脸巴掌印，哭得可怜兮兮的模样。季半夏发了怒，直接冲过来，猛地推开了季寒生，他没有力气，被推得一头栽倒，磕到花坛上，额头顷刻间鲜血淋漓。沈清玄望向他的眼神更是满是怒气，不分青红皂白的斥责道：寒生，乔年从小无父无母，吃了10几年的苦，就算到了季家，也只是一个养子而已。你从小要风得风，要雨得雨，为什么一定要针对他？我已经打听清楚了，那边已经在筹备婚礼仪式了，还剩最后10几天，他就要娶那个植物人了，你非要和他争吗？清玄，你不要给他面子，他真是越来越荒唐了。季寒生，你已经不是第一次找乔年麻烦了，前几年还可以说你不懂事，现在他都要娶哪个植物人了，你还不肯放过他，我怎么会有你这种恶毒的弟弟？季寒生本以为自己不会痛了，可听着他们一字一句辱骂他恶毒的词汇，委屈、难过、绝望、痛苦的情绪汇聚在五脏六腑，疼到窒息，直到彻底爆发。不是我，刚刚是他自己自导自演，那儿有监控，你们自己去看。话还没说完，周乔年就满脸是泪的捂住了脸。姐姐，清玄，我的脸好痛，会不会毁容啊？还有你们刚说的是什么婚礼啊？我要去哪儿啊？闻言，两个女人神色骤然一变。沈清玄最先反应过来，挽着他的胳膊，没什么，我马上送你去医院。季半夏也接住话，乔年，你听错了，姐姐给你请最好的医生，你一定不会留疤的。听着渐行渐远的脚步声，季寒生再也忍不住流出泪来，握紧了掌心的平安符。错了，季半夏、沈清玄，你们全错了。这次去宋家的是他季寒生。季寒生最后是被好心人送去医院的，这已经是他第2次受伤了。医生免不得斥责了他一番，质问他是怎么弄的，都不知道爱惜自己的吗？他无法说出口，这伤口是他生命中最重要的2个女人赠予的。中间，周乔年给他发了一个视频，一点开便是周乔年那楚楚可怜的声音：哥哥也受伤了，就在隔壁病房包扎。姐姐，清玄，你们去看看他吧，不然他一个人多孤单，多可怜啊。季半夏再给他削水果，毫不在意道：乔年，你就是太善良了，他把你害成这样，疼一下才能长记性。沈清玄将刚倒好的热水温柔地递到他面前：乔年，我现在没空去管他，好一个没空去管他。季寒生笑出泪来。出院之后，季寒生就把自己关进了房间里，闭门不出，直到他生日那天，继父继母结束出差赶了回来，他才终于下楼。客厅里正在为晚上的生日宴装扮，忙得不行。继父继母笑着拿出2只手表，分别送给了2个儿子。给周乔年的是新推出的高定手表，上面缀满了碎钻，价值100万。给季寒生的是前几早已过时的款式，明眼人一看就知道这是偏心，可他们却非要找借口说这条更衬亲儿子的肤色。一旁打扫卫生的佣人听到后，小声议论了起来：大少爷真是亲生的吗？今天明明是大少爷的生日，先生夫人却把贵的礼物给了养子，借口找一大堆，不就是怕大少爷穿得太华丽，风头盖过养子吗？毕竟大少爷可比养子长得好看多了。何止是长得好看，大少爷人还礼貌又善良，对我们这些佣人也是客客气气的。那个养子趾高气扬的不行，对我们动不动就是惩罚打骂，我真是讨厌死他了。他到底什么时候走啊？听说快了，宋家已经在准备婚宴了。季寒生默默听着佣人的议论，什么也没说，拿着东西回了房间。所有人都以为要到宋家的是周乔年，只有他知道要去的是他季寒生。毕竟谁又能想到他的亲生父母会在亲生儿子和养子之间舍弃了亲生儿子呢？
晚上6点，宴会准时开始。周乔年一出场，大家的目光都不自觉被他吸引了，惊叹着上前祝贺。乔年，你今年好帅气啊，真是当之无愧的宴会主角。这只手表我抢了好久都没有订到，叔叔阿姨真是疼爱你。所有人都在恭维他，却忘了今天真正的寿星是季寒生。季寒生一言未发，安静地坐在沙发上，看着一旁巨大的水果蛋糕和满桌的海鲜。这些都是周乔年的最爱，而他恰好对芒果和海鲜都过敏，所以一个晚上他什么也没吃。等到了8点的合唱生日歌环节，所有人更是把周乔年围在中心，就连礼物也是送的周乔年。继父继母大手一挥，将在市中心寸土寸金的一套别墅送给了他。季半夏将自己在季氏集团一半的股份都转让到了他名下，而沈清玄更是将前几天在拍卖行拍下的价值几个亿的手链拱手奉上。这条代表着真爱含义、璀璨生辉的钻石手链一出现，就引起了不小的轰动。送这条项链是不是好事将近啊？沈清玄想嫁的人原来是周乔年啊！都说竹马赢不了天将，现在我是真信了。一片哗然里，季寒生安静地站在角落里，他像一个隐形人一样，周遭的热闹仿佛都和他没有任何关系。切完蛋糕，场上响起了轻快的钢琴乐，俊男靓女们相约步入舞池。周乔年四下环顾一圈，目光锁定在季寒生身上，施然走过来，满脸得意。哥哥怎么在自己的生日宴还被抢了风头，心里肯定很不甘心吧？可没有办法，爸爸妈妈、姐姐和清玄都更宠我啊！你是亲生儿子又怎么样？还不是被我踩在了脚底下？瞧你那没用的窝囊样，真可怜啊！季寒生知道他是故意在挑衅，可他的泪早就在这几年全流光了，再也流不出分毫了，所以他只是神情淡漠地看着他。周乔年又炫耀了几句，眼看得不到回应，才跺着脚离开了。坐得太久，季寒生有些疲惫，只想回去休息。毕竟这个生日宴的主角也不是他，不是吗？正要离开，突然被众人围在中央的周乔年大叫：“清玄送我的上亿的那条手链丢了，这里有小偷！”季寒生回身扫了一眼，果然看到周乔年空空荡荡的脖肩，不知为何，他突然有种不好的预感。果不其然，下一秒就看见他哭得眼泪汪汪。刚刚我就是和哥哥说了会儿话，手链就不见了。哥哥，你要是真喜欢，就和我说啊，为什么要偷呢？这句话一出来，全场目光都集中到了季寒生身上。他深吸了一口气，坦然迎上这些不怀好意的目光，声音坚定：“不是我是季家大少爷，一条手链而已，我需要去偷吗？”他这泰然自若的态度，让大家的疑心消减了不少。沈清玄也皱着眉不信，周乔年却不肯罢休，非要指认他。不是你还有谁？一条手链对你来说确实不算什么，可这是清玄送的，你那么喜欢他，怎么可能不想要？你要是真问心无愧，那就搜身啊！众目睽睽之下搜身，季寒生双手死死握成拳，满脸冷色的拒绝了。我说没有就是没有，凭什么让你搜？爸妈姐姐，我说的都是真的，你们信我好不好？清玄，我知道自己只是一个养子，如果是别的就算了，哥哥喜欢什么我都可以让，可那是你送我的东西啊，就这一个我不想让。看着他泪流满面的样子，几个人都心软了。最后还是季半夏点了头，直接朝保镖使了个眼色，保镖便齐齐上前压住了季寒生。季寒生难以置信地看着他，他才是他的亲生弟弟啊！可如今他竟然为了一个养子，要在大庭广众之下扒了他的身子。季寒生一边挣扎一边大喊：“不是我！”可却没人听他的。他的衣服被撕裂开，梳好的头发被拉扯着散开，被拽掉一大把。他拼命护住自己，眼中被痛苦浸满。可任凭他怎么解释挣扎，围在周围的人依然是一脸看戏的表情。看着满脸冷漠的爸爸妈妈和只顾着哄周乔年的沈清玄和季半夏，季寒生只觉得自己落入了噩梦之中。从前的父母把他捧在手心，生怕他磕着碰着；姐姐会在他遭受委屈时替他出头，教训那些不知好歹的人；沈清玄会永远站在他身后，为他挡住全世界袭来的风雨。可如今一切都变了，眼看着整件衣服都要扒下来，痛苦的泪水模糊了季寒生的眼眶。绝望之际，他突然想起什么，连忙抬起被折断指甲鲜血模糊的手，用尽全身力气喊了一声：“不是我有监控！”刹那间，全场都安静了下来。周乔年的脸色一下就变得无比苍白，季寒生却踉跄地站起身来。他怎么忘了，自从上次周乔年故意陷害他，他怕有下次，就在镜框里镶嵌了监控。他擦干脸上的泪痕，连忙取下嵌有监控的镜框，投到大屏之上。画面清晰显示出，周乔年转到他身后时，趁机把那条手链挂在了他的衣服里，而那些出言不逊的挑衅也全部被披露出来。大厅里的舆论瞬间反转，所有人都一脸嫌恶鄙夷地看向周乔年。季寒生颤抖着拿起手机按下110，眉间一片坚决：“喂，警察吗？这里有人故意栽赃。”周乔年被这句话吓得浑身一抖，嚎啕大哭起来：“我不是故意的，我只是想和哥哥开个小玩笑罢了。哥哥，你为什么要这么上纲上线啊？”一看到他哭了，季家三口和沈清玄七手八脚地替他擦着眼泪，冷着脸看着狼狈不堪的季寒生，语气很是不满：“乔年都说了，只是一个小玩笑，你为什么还不肯放过他？他那么善良天真，怎么可能做出诬陷这种事？
这个监控画面的真假还有待商榷。好了，这场闹剧就到这里结束吧。报什么警？这点小事不嫌丢人吗？几个人一边说着，一边护着周乔年离开了大厅。看着他们匆匆离开的背影，季寒生真真切切感受到了什么叫众叛亲离。他无声地笑了出来，浑身发冷，控制不住地颤抖起来。接下来的日子，季寒生大门不出，二门不迈，只等着赶紧上门去送嫁。他从没想过，有一天曾经给过他滔天宠爱的家，如今却成了他最想逃离的存在。这天，他正在收拾着行李，突然听到别墅外吵得厉害。他打开窗户，就看见宽阔的花园里，周乔年开着一辆车，沈清玄坐在副驾驶上，满脸笑意地教着他。季半夏站在路边，温柔地指挥着他倒车入库。看着三个人其乐融融的场面，季寒生眼底闪过一丝恍惚。当年他学开车，也是他们两个人亲手教出来的。那时候正好是冬天，天气寒冷，沈清玄怕他冻着，每开完一趟就会拉着他的手，心疼地放进怀里捂着。季半夏则宠溺地冒着冷风替他把视频都录下来，然后熬夜整理出注意事项。只是那都是很久很久以前的事情了。季寒生垂下眼，遮住眼底的自嘲。下午，他约了几个朋友道别，收拾后便打算出门，结果刚一出门就被一辆车猛地撞倒在地。他整个人飞出好几米，砰的一声砸在坚硬的石板路面上。他大口呕出血，浑身像是散架了一样，彻骨的剧痛从各处传来，拉扯着他的神经。迷迷糊糊间，他看见周乔年满含笑意地从车上下来。哎呀哥哥，不好意思哦，我刚学开车，错把油门当刹车，不小心撞到你了。看你这一地的血，撞得好严重，你一定疼死了吧？我得赶紧打电话叫救护车才行。完了，救护车电话号码是多少来着？119、111，还是135啊？要不我一个个拨打过去吧？只是这样浪费的时间比较久，哥哥，你可一定要撑住哦。最后，季寒生没撑住，他叫救护车就晕了过去。他在地上躺了半个小时后，才被沈清玄发现，送到医院。昏迷了1天1夜后，他才终于醒过来，只是胸口却疼得厉害，因为断了3根肋骨。他虚弱到没有任何力气，只是呼吸就让他痛不欲生。继父继母寸步不离地守在病床边，都是一副心疼的不行的模样。季半夏不停向医生询问有没有能减轻他痛苦的办法。沈清玄紧紧握着他的手，替他擦着额头不停冒出来的冷汗。经历过这场意外，似乎所有人都注意力又都回到了季寒生身上，可只有他自己知道，他们之所以围在这里，并不是只为了照顾他。寒生，医生说痛只是暂时的，你忍一忍，过一阵会慢慢好起来。乔年他也不是故意的，你就原谅他吧。都是我的错，我没有教好他，让他踩错了。寒生，你要怪就怪我吧，都是一家人，一桩意外事故而已。寒生啊，你不要放在心上，好好养病才要紧。一个上午，这样的话，季寒生听了无数遍。他们眼底明明都是担忧，可说出来的话却句句都是在给周乔年开脱。不知是身体上的痛，还是心口的疼，让他控制不住落下眼泪。房间里的人都在水雾里模糊成一片虚影，看不清面目。或许是痛出幻觉了，他脑海里浮现出许多画面。从前他手上割出一道小口子，就会请医生来包扎的父母，知道他怕吃药，为了哄他，不管是什么药都陪着他吃一份的哥哥。他扭伤了脚，就24小时守着他，绝不让他多走一步的沈清玄，都已经不复从前了。看到他哭了，沈清玄心脏骤然一紧，抬起手想替他抹去眼泪。一个护士突然走了进来，刚刚你们病房外有个小伙子伤心过度昏迷过去了，来一个人照顾一下吧。听见周乔年晕倒，这下子所有人都顾不上季寒生了，齐齐朝着他的病房赶去。原本吵闹的病房里，瞬息间只剩下一个人。季寒生的泪水却愈见汹涌，哭着哭着，他不知不觉就睡了过去。再醒来时，房间里依然一片寂静，身体各处的疼痛也没有减轻。枕头旁的手机时不时亮一下，季寒生一点开就看到了周乔年发来的消息。明明伤得更重的人是你，可所有人都在关心我。季寒生，你就是个笑话。沈清玄端着一碗粥，轻轻吹冷喂给他。季半夏绞尽脑汁想出各种冷笑话，想逗他开心。继父继母替他掖着被角。1分钟的视频里，所有人都在围着周乔年转，不停安慰着他。乔年，我们都知道你不是故意的，你哥哥也不会怪你，你不要愧疚了。你难过，我们心里也不好受，快不要哭了，不然眼睛都肿了，都不好看了。寒生在床上静养几天就好了，也没出什么大问题，你放宽心好不好？一字一句都像针一样，深深刺进了季寒生的心底。他紧紧闭上眼，才堪堪止住泪意，指甲深深掐进掌心。此刻，他的脑海里只剩下一个念头：他结婚那天，他们一个都不要来。1周后，季寒生出院了，医生劝他再住一段时间，他却摇了摇头，说他等不了了。今天他该出发到京北了。回去的时候，别墅里空无一人，只有手机不断震动，都是周乔年发的挑衅信息。他没有理会。上午，在周乔年发来照片，继父继母带他去游乐园，一家人在旋转木马上笑得其乐融融时，季寒生坐在桌子上写了一封断绝亲子关系书，然后将他放到了继父继母的房间。从今往后，他不再是季家的儿子了，他也没有爸妈和姐姐了。中午，在
在周乔年发来视频，季半夏背着他说会宠他护他一辈子时，季寒生喊了几个园丁，将后花园的郁金香全都铲除。这里面的每一株都是季半夏得知他喜欢郁金香后亲手为他种下的，被他悉心养了10几年。他说以后他到哪，这片郁金香就移植到哪，因为这代表着姐姐对他的爱。可如今他这个姐姐，他季寒生不要了。晚上，在周乔年发来录音，沈清玄在江边为他燃放漫天烟花，说他永远是他最重要的人时，季寒生拿着一个盒子送到了沈家，那里面装着的是沈清玄17岁那年就交给他的传家宝。那时候他笑说，这么早就把传家宝给了他，他就不怕以后有什么变数。少女却只是满眼炙热地扑进他怀中，寒生，我这辈子想嫁的人只有你，如若不是，我终生不嫁。如今他要娶新娘了，新娘不再是他。做完这一切后，门外突然传来一阵汽车引擎声。季寒生打开门，看见一个西装革履的中年男人站在门口。您好，季先生，我是宋家的管家，过来接您去京北。季寒生礼貌点头，将放在一旁的行李拿上，轻声道，走吧。管家随手为他拿过行李，扫了一眼空荡荡的家。您需要和家人告别吗？沪海和京北远隔千里，更何况他去的豪门，这一走不知何时才能相见。季寒生摇了摇头，直接上了车，开车吧。不需要，以后都不需要了，因为从今天开始他再无家人。暗夜里，汽车缓缓行驶，开往机场的方向。坐了7个小时的飞机后，季寒生到达了京北。已经很晚了，可半山别墅却灯火通明。季寒生刚下车就被扶到了轮椅上，推着往门口走去。隔着很远，他一眼就看到了等在门口的一群人，一下就紧张了起来。一旁的管家贴心地把门口的人都先给他介绍了一遍。先生，您跟着宋总称呼就好，正中间那位就是老夫人，左侧是先生和太太，右侧是宋总的外公外婆，后面是……季寒生怎么也没想到，第一天登门就要认识这么多宋家人。他绷紧了神经，看着逐渐缩短的距离，快速调整好呼吸和表情。等到人前，他刚要撑着站起来，就被一脸慈祥的老太太轻轻按住了。寒生呀，你远道而来辛苦了，身上又有伤，不用这么见外，坐着就好。听说你今天来京北，我们一家人都想来看看你，人是有点多，你不要紧张啊。对，我先来自我介绍一下，妹夫你好，我是福梦姐的表妹，你叫我昭昭就好。这是裴奶奶，有这个10来岁的小姑娘帮忙做引荐人。季寒生顺利的和宋家人都打了招呼，大家都很关心他目前的身体状况，又问了问路上的情况。一阵寒暄后，眼看快到凌晨了，大家都散了，约定过一阵等他身体好些了再聚。保姆推着季寒生进了卧室，宋老夫人也跟着进来了，看到他的脸，眼里充满了怀念。寒生，你刚出生时我还抱过你呢，那时候你爷爷还在，打趣说要定亲，一旁的福梦很喜欢你这个弟弟，一口就应了下来。后来宋家搬回京北，我们2家联系少了，但福梦一直都惦记着你呢。他出事前一段时间还在念叨着你要过生日了，想去看看你，只可惜最后出了那档子事没去成。好在一切都过去了，你既然愿意来京北，我们全家人都欢迎你，以后你就把这儿当自己家，有什么事找我。奶奶我就是你的靠山。听见宋老夫人絮絮叨叨地说起往事，季寒生也有些动容。虽然他不记得小时候的事情了，可从这位和蔼可亲的老人身上，他能感受到他那发自内心的关切，轻轻握住他的手。奶奶，我爷爷以前经常和我提起您呢，说您是一个脾气很好又很魄力的老太太。2个人聊起过去的事，慢慢都敞开了心扉，笑得无比开怀。临睡前，宋老夫人摸了摸他的头，笑眯眯的，好好休息，明天我陪你去检查身体，然后下午我们一起去看福梦，好不好？季寒生点头应了下来。宋老人出了门，门合上后，他想起宋母提起过所有东西都准备好了，回身进了衣帽间。柜子里睡衣常服、内衣袜子都有，桌上也摆满了各个品牌的护肤品，卫生间里一应用品都摆放得整齐。想起短短2天里发生的事情，季寒生心底生出一股不真切感。他就这样来到京北，要进宋家了吗？季寒生躺在床上，很快就睡了过去。第2天，他再睁开眼，才发现已经10点了，连忙起床洗漱。客厅里，宋老夫人和宋先生、宋太太都已经起来了，正在客厅里喝茶聊天。看见他醒了，3个人吩咐厨房把早餐送来，热络地招呼着他。寒生，昨晚休息得好吗？有没有什么想吃的？下楼慢一点，我们知道你一路辛苦，多睡一会儿是好事，不着急的呀。被几位刚认识的长辈这么关怀，季寒生有些受宠若惊。许是怕他不自在，宋老夫人找了件事把儿子媳妇都支走了，一边陪着他闲聊，一边给他夹菜。吃完之后，老夫人带着他去了医院，从里到外仔仔细细检查了一遍。医生开了新药，嘱咐他好好静养1个月，慢慢就能康复了。听到这个消息，2个人都松了一口气。从医院出来后，老夫人带着他直接去了京郊的疗养院。季寒生知道要去见宋福梦，微微有些紧张，可一想起他还躺在病床上不省人事，又觉得没什么大不了的了。到达目的后，季寒生又看到了管家谢池，他等在门口，手里拿着好几份文件，躬身行礼。路过时，宋老夫人特意停下来问了一句：“福梦怎么样？”“和前几天一样，医生说状态很稳定。”宋老夫人点了点头，拉着季寒生上了楼。
顶楼的豪华包厢里戒备森严，非常安静。医护人员帮忙推开房门，老夫人含笑和里面的人打起招呼：“福梦，你看看我带谁来了？”季寒生低着头，还在琢磨着医生的医嘱，根本没有反应过来。他听见自己名字后，下意识地抬起头，正好和一双平静无波的眼睛对视上。看着坐在沙发上的穿着病服的女人，季寒生一句话也说不出来。他脸上虽然还努力保持着镇定，但脑子里已经乱成一团了。宋福梦不是植物人吗？怎么能坐起来，还能眨眼，还能说话？他这是醒了吗？什么时候的事？难道静心寺真这么灵？现在应该做些啥？打招呼吗？还是自我介绍？宋老夫人不知道他心里这些千奇百怪的想法，带着他走到已经站起来的宋福梦面前。寒生，这是福梦。福梦，这是寒生。季寒生勉强挤出一抹笑容，先伸出了右手。你好。宋福梦定定看着他，眸光微闪，握上他的手，声音温柔。好久不见。听到这4个字，季寒生怔了一瞬，但他很快就想起宋老夫人说过，宋福梦比他大4岁，小时候还抱过他。快20多年前的事情了，还记得这么清楚啊？不是应该忘得干干净净吗？季寒生心里嘀咕着。老夫人拉着他们坐下来，语气里的笑意根本掩藏不住。福梦，寒生在护海出了意外受了伤，医生说要休养一段时间，你的康复疗程也马上要结束了，那婚期就定在6月怎么样？宋福梦替奶奶垫好靠枕，嘴角笑容浅淡。寒生觉得没问题的话，我都可以听奶奶安排。季寒生来京北就是为了结婚，自然也不会有任何意见。多年夙愿达成，宋老夫人心里高兴，拉着他们俩聊了半个小时。谢池正好进来送文件，他这才带着他出去，说要把刚刚聊好的婚礼事宜安排下去。房间里就只剩下宋福梦和季寒生2个人。季寒生不知道该说些什么，顺手拿起了桌上的杂志。宋福梦倒还自如，亲自倒了一杯水递给他，闻声开口：“奶奶说你受了伤，车祸吗？身体怎么样？”“车祸，断了几根肋骨，休养1个月就能康复。”宋福梦轻蹙起眉头，本想问问他怎么受的伤，却捕捉到了他眼里那丝闪躲的情绪。他意识到他应该不太想聊这件事，换了个话题：“叔叔阿姨呢？没有来京北吗？”这个问题更是让季寒生心口一滞，但他也知道他应该只是不想让气氛冷下去，随口找了个话题，含糊着回答了：“公司有事出差了，我就1个人来了。”季寒生表述出来的内容和他脸上那微妙的表情都让宋福梦察觉到了不对劲，他不想给他留下不好的初见印象，选择把话题主导权递到他手上。“我家里人比较热情，你初来乍到，有什么疑惑的问题吗？我可以帮忙解答。”季寒生已经做好了他会问出什么戳中他的难言之隐的问题的准备。听到他突然换了话题，他有些诧异地抬起头，看见他眼底的真诚，他脱口就问了一个让他很是不解的问题：“你什么时候醒的呀？”宋福梦一听就知道他在好奇些什么，索性把具体情况都告诉了他。2个月前，准确的日子是3月15日晚上，因为后续还有一系列检查和复检，所以这个消息一直没有对外公开。3月吗？季寒生这才想起，继父继母确实是在3月将婚约的事又摆上了台面。周乔年来到季家那天，季家4口和沈清玄都认定他将来要去宋家，可5年里宋家一直没有动静，慢慢大家都忘了这码事。2个月前，继父继母逼着周乔年和他开了一个小型家庭会议，又聊起了婚约。爸妈话里话外都想阻止周乔年替娶，也是从那一刻开始，季寒生明白了他争不过周乔年，可到底有10多年的情分，他始终抱有一丝妄想。直到20多天前，周乔年故意挑衅，把他养了10年像家人一样的小狗打死了。他几近崩溃，可身边所有人都护着周乔年，他彻底死心，埋了小狗，也下定了要离开的决心。2个年轻人聊了1个下午，关系慢慢破冰了。季寒生也不像刚进来时那么拘束，开始打听起宋家人的喜好。宋福梦猜测他应该是想准备一些礼物，嘴角勾起一丝浅笑。家里亲戚太多了，我也记不太清楚，还要慢慢想想。这样吧，等1个星期后我搬回家，我们抽空去挑一些送给大家的礼物，顺便带你四处逛逛。1个星期后就出院了？这么快？季寒生脸上露出一丝意外的表情。考虑到自己人生地不熟的情况，他觉得他的提议不失为一个好主意，点头应了下来。天色也不早了，宋老夫人忙完来接他，他便和宋福梦挥手道别了。目送2个人的车走远后，宋福梦吩咐了谢池2件事，让人去查一查先生的伤究竟是怎么弄的，顺便打听打听季家，有机会的话问问季家的佣人最近都发生了什么事。回去路上，宋老夫人拉着季寒生，笑得合不拢嘴。寒生和福梦聊得还开心吗？觉得他怎么样？季寒生没想到会问得这么直白，缓了一会儿，才根据印象斟酌着给了一个答案。聊得很开心，他性格很好，处处都很照顾我们还约好过几天一起去逛街。眼看小两口这么快就熟络起来，宋老夫人心头那块石头总算落地了。她握着季寒生的手，隐隐嘱咐着：“寒生，奶奶知道你刚来京北有些拘谨，没事的，大家都很喜欢你的，像福梦的外公外婆，还有那个小表妹，招招都欢迎你。你就像在自己家里一样，想说什么就说什么，想吃什么买什么尽管提，哪儿不舒服就告诉奶奶。我很多年前就和你爷爷说过，
不管你来不来宋家，我都把你当嫡亲的孙子看待。说着，宋老夫人从口袋里拿出一张黑卡，塞进了他手中。这是奶奶攒了20几年的红包，等了这么久，今天总算交到你手上了。你爷爷当年也给过福梦红包，你可不许推辞啊！看着宋老夫人脸上温和的笑容，季寒生鼻子一酸。在来京北之前，他想过很多次宋家人对他会是什么态度，甚至做好了他们知道替娶的事情要退婚的打算。可真到了这儿，看到老老少少为了欢迎他等到凌晨，提前准备好所有生活物品，都在关心他的病情和身体，他心里五味杂陈的。那些没有从家人身上得到的温暖和关怀，他在一群刚认识1天不到的陌生人身上感受到了。所以峰回路转之后，不一定会是绝路，也有可能是柳暗花明的崭新未来吧。一时间，季寒生感慨万分，眼里水光闪动。宋老夫人连忙拿出手帕，温柔细致地抹去他的眼泪，轻声哄着他：“别哭啊，晚上阿瑶亲自下厨做了好吃的，咱们赶紧回去尝尝，看看合不合你的口味。”在巴厘岛的这1个星期里，季家4个人和沈清玄都把季寒生忘得干净。回国飞机上，周乔年睡不着，闹着非要所有礼盒都拆开。一向顺着他的季半夏和沈清玄破天荒的没有答应，哄着他过几天再看。他冷下脸瞪着2个人，语气可怜兮兮的：“不让我看，不会是给寒生哥哥准备的什么礼物吧？我就知道你们偏心，哼，不理你们了。”看见他又生气了，2个人心里又急又慌，欲言又止。盒子的东西其实是他们送给周乔年的礼物，他们知道这次回国后他就要去宋家了，所以才准备这些惊喜。在去巴厘岛之前，他们2个就已经商量好了，把这7天当成最后的欢愉时光，满足他的所有心愿，让他安安心心去宋家。可替娶的事情，周乔年从头到尾都被蒙在鼓里，毫不知情。他们不知道该怎么开口，也不知道他会是什么反应，生怕再出什么变故，因而心里急躁不安。季半夏实在忍不住了，想在这里就摊牌：“乔年，其实这些东西是我们送给你的礼物。你回国后，周乔年正在气头上，捂住耳朵一句也不听，最后还躲到卫生间里去了。”看着他气冲冲的背影，2个人都叹了一口气，满脸灰败颓废。一旁的继父继母知道他们在担心什么，趁着这个机会先告诉了他们俩一些事。不要垂头丧气的，乔年不会去宋家的，放心吧。听见这话，2个人脸上都露出了不可置信的表情。大惊之后是不加以掩饰的狂喜：“叔叔阿姨，这是真的吗？宋家同意退婚了，真是一个天大的好消息！今晚我们庆祝一下吧，带上寒生一起。”听到寒生2个字，老2口脸上的表情凝固了。继父想说出实情，继母拉了他一把，凑到他耳朵边窃窃私语：“那事先别告诉他们，等那边婚礼的事情定下来再说，免得他们一天天心神不宁的，让乔年都起了疑心。”继父很赞同这个想法，随意找了个理由：“寒生前2天去京北了，那边有一位很有名的内科大夫，我们不放心他的身体，就联系了一下，让他去那边休养。”沉浸在突如其来的惊喜里的2个人并没有怀疑这套说辞，反倒觉得退婚的事情很有可能是季寒生去商议的。正想详细问问，周乔年出来了，大家默契地闭上了嘴。季半夏和沈清玄拿起那些礼物，献宝一样走到他身前，脸上满是笑意：“这是姐姐送给你的礼物，既然你想看，那就拆开吧。这些是我准备的惊喜，只属于你一个人哦。”宋福梦搬回家那天，季寒生收到了周乔年发来的消息，整整1个G的旅游视频，还有不计其数的自拍和堆满了房间的礼物。“你还没出院啊？真是可惜，看不到2个姐姐给我买的那些珠宝和礼物了。”紧接着，季半夏和沈清玄的消息也发了过来：“寒生，姐姐给你买了礼物，等你回来拆开哦。身体最近好些了吗？你住院这段时间，我会照顾好叔叔阿姨和乔年的，等你回来再一起庆祝。”季寒生一条也没有回复。回去，他这一辈子都不会再回护海了。他把消息全部清空了，并设置为了免打扰，然后锁上手机，牵着昭昭的手回到了热闹的大厅。看见他散步回来了，宋福梦拿起身旁的抱枕，给他腾出一个位置。季寒生想让昭昭坐那儿，小姑娘却不肯，笑闹着跑到了自己妈妈身边，一脸天真无邪。妈妈说了，寒生哥哥要和福梦姐在一起，我可不能做电灯泡。客厅里的人都被昭昭给逗笑了。刚好坐下的季寒生的脸蹭的一下就红了，连忙端起一杯果汁，强壮镇定。宋福梦也微微笑了笑，侧头看了季寒生一眼，岔开了话题：“昭昭，你和谁学的电灯泡这个词啊？我在电视上看到的。”“哦，昭昭这么聪明，怪不得能考满分呢。来，这是哥哥和姐姐给你准备的奖励，看看喜不喜欢。”说着，宋福梦就从身后拿出一个冰雪女王的水晶球。昭昭看得眼睛都直了，蹦蹦跳跳跑过来，语气里满是惊喜：“谢谢哥哥，谢谢姐姐，你们最好了。”季寒生揽住她，替她整理着乱掉的刘海，就听见昭昭妈妈夸起了自己：“哎呦，这昭昭喜欢的东西是寒生挑的礼物吧？福梦我知道，是肯定挑不出这么合昭昭心意的东西的。上次他送的什么学校的复习手册，还有舞蹈老师给昭昭气的，2个月没叫她姐姐呢。”听见这话，季寒生都忍不住看向身边人，眼里满是意外。这1个星期里，他常常被宋老夫人带着去疗养院探望宋福梦，一坐就是大半天。2个人性格都很温和，年纪差又不大，不自觉就熟悉了起来，什么都能聊上2句。在他的印象里，
宋福梦是一个很真诚礼貌、聪明冷静的人。今天上午他们去挑选礼物，他能熟练地总结出家里所有人的癖好，推荐了很多好东西。饭前大家收到后都赞不绝口的。他没想到，原来在他温和有分寸的外表下，居然还有这么有趣的一面，一时分外惊奇。许是察觉到了他的目光，宋福梦眨了眨眼，笑着喊起冤来：“我是听昭昭生日许愿，说想拿第1名，想参加儿童节的表演，所以才准备这些礼物的。昭昭，你既然不喜欢，那姐姐重新给你准备一份礼物弥补你，好不好？”昭昭一脸怀疑地看着他，然后扑进了季寒生怀里。好，但这次我要哥哥帮我挑，你付钱就行。他还没回答，季寒生掐了掐昭昭肉嘟嘟的小脸，先替他答应了下来。一言为定，哥哥一定挑个最贵的，给昭昭宝贝赔礼道歉。哥哥，我好喜欢你。昭昭祝你和姐姐新婚快乐，百年好合。一句话让客厅的气氛更欢快了，老老少少都情不自禁地拍掌笑起来。这次连季寒生也被他这鬼灵精的样子逗笑了。看着他脸上的笑容，宋福梦眼里也掠过一些欢喜。接下来半个多月，宋福梦在家休息，和季寒生商量着把婚礼的一些细节都敲定了，婚戒、婚纱、喜糖，甚至婚房都布置好了，只剩下最后一样，参加婚礼的宾客名单和请帖迟迟没有定下来。主要原因还是季寒生不想邀请季家人来参加，所以一直拖延着。老夫人催了2次，他才把删除了继父继母、季半夏、沈清玄的名单递给了宋福梦。宋福梦看了一眼，什么也没说，脸色也如常。他这平淡的样子倒让季寒生心底打起鼓了。他知道以他心细如发的性格，肯定看出了名单不对，但他什么也没说，直接把名单递给谢池，让他去安排了。他担心宋老夫人和宋叔叔阿姨问起来不好解释，犹豫了很久，还是叫住了宋福梦，准备和他好好聊聊。福梦，宾客名单我删了几个人。宋福梦一脸了然地点点头，语气温和：我知道，这是我们2个人的婚礼，邀请的宾客应该让你过目的，既然你不想邀请他们，删了就删了。奶奶和爸妈那边我会解释的。季寒生愣住了，他没想到他什么也没问，甚至已经准备好替他承担后果了，一时心情无比复杂。你打算怎么解释啊？看到他那欲言又止的模样，宋福梦有些心疼。看过谢池送来的那些资料后，他真的生气了很久，不是气季家人妄想瞒天过海找人替娶，而是气他们为了一个外人如此苛待亲生儿子。更何况这个人还是他心心念念了10几年，等他一成年就想嫁的男孩，所以他比任何人都能明白他此刻的心情，忍不住于了举，扑进了他的怀里。寒生，你来金美都这么久了，他们都没有联系你，这就证明了他们的态度。我能想明白的道理，奶奶和爸妈也一定能想到的。这些日子你一直和我说很喜欢家里的氛围，也很感激大家对你的照顾。其实我也想告诉你，我们全家人从定下婚约那天起，就把你看成自家人了，一直在等着你长大。不管你从前经历过什么，既然你选择来到金北，选择加入这个家庭，那我们就永远会站在你身边，为你遮风挡雨的。你只需要放下过去，享受现在拥有的一切就好了。噩梦已经醒来了。咫尺之距，季寒生能听见他那砰砰跳动的心。他回拥住他，眼里泛起泪意。这一次他没有再咽下那些带着难过、感动、释然的复杂情绪，任凭他们倾泻而出，化作眼泪落下。2个人就这样沉默相拥着，一切尽在不言中。也不知过了多久，季寒生哭累了，也彻底放下心结了。沈清玄和季半夏发现季寒生很久没联系他们时，已经是5月底了。这段时间里，2个人一直围在周乔年身边，无暇顾及其他。还是季半夏发现后花园的郁金香都被销毁后，才想起问问发生了些什么。从保姆口中得知是季寒生找人清理的花园后，他的脸一下就黑了下来。他的第一反应就是这个不省心的弟弟又在闹什么脾气，拿起手机就想质问他。结果一点开，他才发现这1个月里他发给季寒生的消息，他一条也没回复过。季半夏心中的怒火烧得更旺了，正要去找沈清玄，刚好撞见他阴沉着脸找上了门。半夏，你知道寒生去哪儿吗？他把我给他的传家宝还回来了，我去医院找他，医院说他早出院了呀。以往为了和周乔年争宠，季寒生再怎么胡闹，也只是冷战哭上一晚上，摔东西。像这么明目张胆的践踏他们的真心的行为，还是第一次发生。1个月过去，季寒生没有住院，反而像人间蒸发了一样，谁的消息也没回，种种不寻常叠加在一起。季半夏和沈清玄心下皆是一沉，连忙去找继父继母，想问问到底发生了什么。老2口起先还想继续瞒着，后来实在拗不过他们，只能遮遮掩掩地说出了事实。和宋家的婚事没有退掉，是寒生主动跟我们说，他愿意娶宋福梦，我们劝了好久他也不听。你们又不想让乔年过去，我们俩一盘算就答应了。听见这个惊天噩耗，2个人直接愣在当场。他们都没想到，季寒生消失的这1个月不是在医院，而是去筹备婚礼了。比起季半夏这个姐姐，和季寒生青梅竹马一起长大的沈清玄显然更惊慌失措。在此之前，他从没想过他会娶别人的可能。在他心里，不管是过去还是现在，亦或是未来，他都只能属于他一个人。所以沈清玄无法接受这个事实，还在极力的否认着。叔叔阿姨，别开这种玩笑了，
韩生根本没见过宋福梦，怎么可能答应娶她呢？我们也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呀，可能是看你太喜欢乔年了，想成全你们俩吧。成全2个字一出来，沈清玄的脸瞬间变得苍白无比，而一旁的季半夏也没好到哪去，看向他的眼神带上了一丝耐人寻味的试探。就在2个人都各怀心思的时候，对这一切毫不知情的周乔年回来了。看到大家齐聚一堂，他正想打招呼，却发现大家脸色都不是很好，声音立刻变得微弱了。发生什么事了？看到他，季半夏像是看到救星一样，上前一把抓住他的手，语气里满是急迫。乔年，当着爸爸妈妈的面，你能不能告诉我，你喜欢的究竟是我还是清玄？周乔年的脸色也跟着变了，他不知道该怎么回答这个问题，正想含糊过去，却看到所有人都面有异色地看了过来。一时间，房间里的气氛变得微妙至极。见他迟迟不开口，季半夏似是预感到了什么，声音更急促了，似是想证明些什么。韩生要娶人了，乔年，如果你也要结婚，那我和清玄，你会选谁？这个致命的2选1问题，成了周乔年绕不过的难题。他看着六神无主的沈清玄，又看了看紧张到无法呼吸的季半夏，轻轻咬着嘴唇，摆出一副苦恼的样子。对我来说，半夏姐和清玄一样重要，如果可以的话，我谁也不想娶，只想一辈子留在你们身边。听到这个答案，沈清玄松了口气，可季半夏的脸色却变得无比难看。季寒生是他弟弟，不管是宋福梦还是沈清玄，或是旁人，终有一日都会成家的。可周乔年不一样，他和他没有血缘关系，他是真的喜欢他，想和他在一起。所以这样模棱两可的回答，对他而言和拒绝无异。他还想说些什么，周乔年也反应过来了，眼里满是震惊。寒生哥哥要结婚了？和谁啊？什么时候的事情？我怎么没听说过？继父继母面面相觑，犹豫了一会儿，还是把娃娃亲的事情告诉了他，只是瞒下了替娶的事情。听到季寒生的联姻对象是个植物人时，周乔年幸灾乐祸到快要忘形了。他拼命压抑住笑意，装出难过和担忧的样子。哥哥真答应了？一个躺在病床上醒不来的植物人，过去不就是守活寡吗？那也太可怜了吧。沈清玄那颗摇摆不定的心，在这句话里彻底跌入谷底。季寒生宁愿选择一个植物人，也不愿意留在他身边吗？他再冷静不下来，语气里满是不甘。我不同意，寒生绝不能进宋家。他在哪儿？我去找他。周乔年猛地抬头，看向他的眼神一下就变了。清玄，哥哥自己心甘情愿，你为什么要阻挠啊？继父继母见状也跟着附和起来。乔年说的对，宋家在京北也是高门望族，寒生过去可能会辛苦一点，但绝对不会受委屈的。看着季家4个人都是一脸赞同的模样，沈清玄还在试图和他们讲道理。可寒生才是季家的亲儿子，他从小娇生惯养长大，怎么能去伺候一个植物人？而且我们当时不是说好收养乔年氏？眼看他要把真相抖落出来了，季半夏也急了，打断了他的话。当年定亲时就说好了，是让寒生过去，怎么能出尔反尔？宋家什么门第，乔年只是一个养子，替娶过去肯定会被非议的，怎么能让他受这种委屈呢？一股寒意从沈清玄心头升起，他第一次切身体会到了这5年里季寒生被忽视时的感受。周乔年红着眼，很是委屈地控诉起来：就是寒生哥哥自己的婚事，为什么要我代为承受？清玄，你说这种话，我不理你了。看着周乔年哭着跑开了，季家人都心疼得不得了，都追上去哄人来。只有沈清玄一个人还站在原地，没有任何动作。他攥紧拳头，连忙给秘书打了个电话。第2天，秘书查到季寒生的行踪，汇报了上来。沈总，季先生现在住在宋家，明天就要举办婚礼了。末了一句话，让沈清玄的心狠狠跳了跳。他直接订了最近一班飞往京北的飞机，然后给季寒生打了无数通电话，发了无数条消息，让他取消婚礼。他却始终没有任何音信。登机前，不知道从哪儿收到听到消息的周乔年也赶到了机场，满脸怒容地拦下了沈清玄。你要是去京北，以后我们就不要再联系了。沈清玄现在满脑子都只有季寒生，根本没心思听他胡闹。乔年，寒生是你哥哥，也是和我一起长大的竹马，我怎么能眼睁睁看着他往火坑里跳？我不管，你今天要是走了，我就再也不理你了。登机提醒广播已经响起，沈清玄没有耐心再跟他解释了，一把扶开了他的手。周乔年气得再顾不上形象，当场崩溃大哭。跟着他匆匆赶来的季半夏看见他这副模样，连忙拥住他。看着沈清玄决然离开的背影，他心下一横。沈清玄，你今天要是去找季寒生，我就答应娶半夏姐。沈清玄顿住了脚步，回身看去，哭得上气不接下气的周乔年被一脸狂喜的季半夏抱在怀里，看向他的目光里只有不甘。他知道以他那争强好胜的性格，为了和他赌气是极有可能做出这种事的。可比起他娶了季半夏，季寒生要另娶他人显然更让他难以接受，所以他只犹豫了几秒就做出了决定。乔年，你再给我1天时间，这些事等我把寒生带回护海再商量吧。周乔年的脸色慢慢变得苍白无比，他死死咬住唇，眼里被狠意所占据。季半夏还在不停安慰着他，已经下定了决心，拉着他就往机场外走去。半夏姐，我们去找爸妈解除收养协议，然后领证。
听到他不是在赌气开玩笑，季半夏也怔住了。但震惊之后，他整个人都被喜悦的情绪所笼罩了，迫不及待地带着他回了家。继父继母知道后也很高兴，当即就去办了手续。拿到结婚证后，养子变成女婿，老两口都很高兴，还想给季寒生报喜。电话接通后，听到这个消息的季寒生的反应却很平淡，只嗯了一声。继父继母对他这态度很是不满，责怪起来：“你这孩子，你姐姐结婚你怎么都不祝福？以后乔年就是你姐夫了，你可不许像以前那样欺负他了。他欺负周乔年。”听到这句话，季寒生只觉得好笑，但他马上就要去婚礼现场彩排，没有心情和他们掰扯，便敷衍了2句：“祝他们新婚快乐，百年好合，早生贵子，恩爱一辈子，可以了吗？”继父继母这才舒心了些，又问起了他的婚期。看着大厅里浪漫的玫瑰花海，季寒生眸光微凝，随口诌了一个日期：半个月后。那好，到时候我们和你姐姐姐夫一起去观礼，你记得把请柬寄过来。司仪已经在调试话筒了，季寒生随口应付了几句，挂断了电话。大厅里冷气足，一旁等候已久的宋福梦脱下了外套，披在他身上，语气温柔：“今天累了一天，明天还要早起，排练一次就回家休息吧。”季寒生确实也有些体力不支，点头应了下来。排练完已经是4点，两个人牵着手从酒店出来，还在聊着晚上吃点什么，就听见了一道熟悉的声音：“寒生，你要结婚的事情，为什么不告诉我？”季寒生一抬头就看到了沈清玄，他急冲冲地下车走到他面前，伸手就要分开他们。宋福梦先一步把他护在身后，看见他的动作，沈清玄眼里泛出冷意：“你是谁？我找的是寒生，让开！”虽是初见，可现场的气氛已经针锋相对起来。季寒生不知道沈清玄为什么会突然找上门，但他不想让宋福梦牵扯进他的往日纠葛中，便拉住了他的手：“福梦，你去车里等我吧，我很快就回来。”听见这个名字，沈清玄的眼神一下就变了。宋福梦，他不是植物人吗？怎么醒过来了？才1个月，他就和他这么熟了？难道是真的想去宋家吗？他还在猜疑着，季寒生已经劝走了宋福梦，定定地看着他：“我的婚礼没有邀请季家人和沈家人，你来干什么？”沈清玄的脸色因为这句话变得铁青：“叔叔阿姨是你的父母，半夏是你的姐姐，乔年是你的弟弟，我们也有20多年的情分。寒生，你怎么能说这种话？”季寒生轻笑了一声，眼底闪过一丝讽刺：“是吗？他们的亲生儿子、弟弟不是周乔年吗？和你一起长大的不是周乔年吗？”沈清玄听出了他话里的嘲讽意味，想起这段时间里发生的种种，心里涌起一阵愧疚，慌慌张张地解释起来：“寒生，你为什么一定要和乔年计较呢？我们是有些偏爱他，但那都是建立在他要替你入宋家的基础之上，我们只是想弥补他而已。你想想，在他来之前，我们对你也是一样宠爱啊。只要沾上周乔年，就只有这一套说辞。”季寒生耳朵都要听起茧子了。他看着他一口一个乔年的样子，冷声开口：“明天之后，我和季家和你就没有任何关系了。你想弥谁就去弥补，我不关心，也不想听你说这些废话。你为了和我们赌气，就要往火坑里跳，寒生，这真的值得吗？你冷静冷静，和我回护海，我向你保证，以前的事以后绝对不会发生了。”沈清玄说的急了，还想扣住他的手。季寒生后退几步，和他拉开距离：“我不需要，也不稀罕，这辈子不会再踏入护海一步，请回吧。”他语气里的坚决和冷漠，让沈清玄心底最后一丝希望也石沉大海了。随之燃起的是无法理解的愤怒和失望。你一定要做得这么绝，一点退路也不给自己留吗？退路？季寒生笑了笑，他早就没有退路了。季家可能是末路，可能是深渊，唯独不是他的退路。他移开眼，看向密切注意着这边动向的宋福梦，一颗心慢慢安定了下来。这条退路还是留给周乔年吧。啊不，现在应该是周先生了。看到沈清玄听见周先生2个字眼里闪过的慌张，季寒生突然觉得有意思起来。听说季半夏和周乔年已经领证了，劳烦你回护海的时候帮忙带一句话，就说我的婚礼没有邀请他们，他们的婚礼也不用邀请我。从今以后，大家各走各的阳关道，也不必再来往。撂下这句话后，季寒生头也不回地离开了。留在原地的沈清玄已经慌到找不着北了。他拿出手机想和季半夏求证，一点开就看到了周乔年刚发的朋友圈：“余生请多指教。”底下配的是一张和季半夏一起举着结婚证的合照。看到这张照片后，沈清玄整个人都呆住了。他本以为自己今天就能把季寒生带回去，然后再找机会和周乔年解释，一切就能回到从前。结果事情的发展完全超出了他的预料。如今，一个即将要入宋家，一个已经娶了季半夏，他谁也没留住。回去的路上，车厢里很安静。宋福梦什么也没问，还在给谢池发消息，沟通明天婚礼的流程。经过这1个月的相处，季寒生知道他是出于礼貌，所以从不打听他的私事。之前他选择保持沉默，是觉得那些事都不堪回首，难以启齿。而现在看到他还在为婚礼忙碌的样子，他突然觉得有些事他也有知情的权利。所以等吃完饭休息后，季寒生特意去找他，把那些往事都告诉给了他。或许是彻底放下了，在叙述时他心中毫无波澜，
语气也分外平淡，像是在讲述别人的故事一样。可亲耳听到他提起这些旧事，宋福梦还是心疼了。他紧紧握住他的手，掌心的温热透过肌肤传到他身上。我知道你已经放下了，但我还是要谢谢你，愿意把你的过去说给我听。我沉睡的5年里，你也在经受着折磨，现在一切都过去了，我们也重逢了，以后一切有我。这一次，季寒生没有哭了，他看着桌上摆放的婚纱照，生平第一次那么期待一场婚礼。2个人依偎着，享受着这难能可贵的宁静时刻。季寒生不停震动响铃的手机，却打破了此时的平和。是沈清玄，他像疯了一样在打着电话，发着消息。寒生，是我错了，对不起，你能原谅我再给我一次机会吗？你不要娶宋福梦好不好？你其实根本不喜欢她，只是在和我赌气，对不对？你忘了当年你答应过我，会娶我成为我的新郎吗？季寒生一条条看下来，只觉得难以领喻。一旁的宋福梦也没有把这些话放在心上，只是觉得这个人实在有些奇怪。按照季寒生所说，他们2个人两情相悦，只是没有戳破那层窗户纸而已。他应该是喜欢他的，可周乔年一出现，他就开始摇摆不定，慢慢偏向他。现在季寒生要结婚了，他突然又摆出一副后悔的模样来道歉挽回。在他心里，到底把当季寒生成什么？又把周乔年当成什么呢？这个问题，季寒生也思考过很久。以前他怎么也想不明白，人为什么会那么善变。但现在，他已经看透了季家4口和沈清玄了，轻声开口：在季家人眼里，我和他们虽然有血缘关系，但终究我的身上绑定了婚事。他们认定我终有一日会出去，所以哪怕在小时候极尽宠爱，等到了成年婚嫁的年纪，还是会把我划归到外人的范围里。而这时候，比我小2岁的周乔年刚好出现了，弥补了空出来的儿子的位置，又对他们百般讨好。季半夏刚好喜欢他，他们认定周乔年日后会入季家，把他当成自家人，所以就偏心的更明显了。而沈清玄，他或许真的喜欢我，也真的喜欢周乔年，但说到底，他最爱的始终是他自己。他觉得我会永远停在原地等他，又觉得周乔年会在他和季半夏之间毫不犹豫地选择他，所以才肆无忌惮的周旋摇摆，不过是为了享受被2个男人追逐争夺的快感而已。现在落了个竹篮打水一场空的结局，他心有不甘，所以才回头缠上我，表演这出深情悔过的戏码。季寒生一针见血地将事实指了出来，身旁人却没了声音。他一回头就看到了宋福梦正在给谢池发的消息：明天婚礼安防人员增加2倍，凡是闹事的，无论是谁，全部拖走处理。中午12点，这场没有对外公开的婚礼正式拉开了序幕。后续内容更炸裂，由于版权问题，已经更到不能再更了，请见谅。可长按视频识别图片进入小程序观看全文。